好，下面呢，我们说完缺陷识别之后呢，说另外一个就是缺陷的记录啊。一般呢，在记录缺陷的时候呢，有两种方式记录。第一种呢，是通过软件的这个缺陷报告。那这个呢，就是我们即将呢要去编写的一个报告，那就是说电子版的啊。一般呢，就是说这块呢，我们都有电子版，通过电子版的模板去记录这个缺陷报告，这第一种形式。第二种形式呢，一般呢会用这个。缺陷跟踪数据库信息啊，那在这里边的话，就是说我们说的这个测试管理工具。那这两种方式呢，在我们学习的过程中呢，都会有啊，因为呢，在工作中不一定会采用哪种形式啊，但是呢，可以这么说啊，可以这么说，在企业里边，更加这个就更加成熟的，或者说更加这个。科学的管理方式呢，就是采用测试管理工具去管理，啊，这是科学的工作方式。但是呢，有些企业呢，也会为了追求这个，就有些企业或者说有些这个测试团队，会为了追求这个沟通的高效，啊，就是高效率的去沟通，那会选择什么呀？缺陷报告模板，啊，就是用缺陷报告这样电子版的一些文档去沟通。因为呢，这个模板，当我们用这个缺陷报告电子版的话呢，沟通起来比较快速，是因为当你发现一个缺陷之后，你把它编写好了，然后直接啪把你编写那个东西截个图发到群里面，然后相应的开发人员呢就会看到这个信息，沟通起来比较快速。但如果说用测试管理工具的话呢，也就意味着那开发人员呢就得总是不停的去刷新这个内容或者登录去查看。如果他们今天一天都没有查看，那有可能呢，缺陷的某些要处理的内容呢就被搁置了，能理解吧？但是从管理的这个科学性上来说，那通过测试管理工具呢更加的高效，不是更加高效，更加的科学。从这个便捷性上来说呢，它也会更加的便捷，因为呢很多信息呢已经就是说不用你再去统计了，这个系统呢自动就帮你统计好了。这个我们在做第二个项目的时候呢，就会引入这个技术啊，就会引入这个技术。那下面我们说一些常用的这个不是说常用，就是说比较有名的一些缺陷的这个就测试管理方面的工具啊。第一个呢叫做 Bugzilla， 这个呢是比较早期的一个，但是呢它的安装过程呢特别的麻烦，特别麻烦，基本上呢现在呢。很少有企业呢再去用了因为它特别麻烦用起来啊。第二个呢是 Bugfree， 这个呢是中文版的一个软件那但是呢这个软件在用的过程中，它把缺陷和测试用例，就是它这两方面呢都可以进行管理，但是呢它是完全隔离开的测试用例就是测试用例，缺陷就是缺陷就缺陷报告就是缺陷报告的统计，用例就是用例的统计，二者呢没有任何的衔接。后来这个 Bugfree 呢被这个缠道给合并了缠道呢是目前国内非常知名的一款项目管理软件那既然是管理整个软件 IT 项目，那么其中呢它会有一个分模块或者说是一个子模块，就是测试管理。那我们在这个过程中我们用到的咱们只用这个什么呀，测试管理模块相关的内容不用其他的模块但是呢缠道呢它是一个开源的软件它有这个开源版有企业版，那企业呢想获取更多的应用那就用企业版，那开源版呢足够我们这个学习和这个企业就没钱的公司或者说不愿意在这方面投入过多的公司日常使用一点问题都没有包括呢你们大家未来工作之后呢，可能你们公司自己也在用这个什么呀缠道因为缠道现在呢说实话确实是比较火，而且呢是国产软件，然后呢中文的界面非常的友好相对这个国外软件的英文界面来说然后呢它有特别齐全的这个有缠道它有特别齐全的这个组织架构权限管理，这个后面呢在用的时候会给你们每个人呢开通这个使用账号，然后呢每个人呢在里边呢都可以，就说你拥有这个权限你就可以做这个事儿，你没这个权限就不能做这个事儿权限非常的明确这是缠道，这是我们一定会用的。
下面有一个呢是 QC 啊，QC 呢它以前叫 QC，现在呢已经改名叫 ALM，它呢是惠普公司的一款这个测试管理工具啊，但是呢说实话，它呢这个自从多次改革之后，它以前这个软件并不是惠普公司的，是另外一个公司的。那惠普公司呢花了60亿美元，把 QC 再加上后面我们下周就开始要学的另外一个工具叫做 QTP 自动化测试，还有另外一个呢叫做 LoadRunner 啊性能测试工具，这三大工具惠普呢花了非常多的资金把它给买了啊。当然了，说实话，这三个软件呢也给惠普呢带来了很多的收益啊。原因呢，这三个软件全都是商业软件，而且呢是按照人头收费的。当时呢我们用过这个 QC 啊，是100个账号的一个系统，一年好像是150万，对，一年150万，这已经是很多年前的事儿了啊。啊，美元啊。当时呢是做这个测试外包啊，是给银行做测试外包，当然我们外包公司是没有钱用这个的，银行有钱银行用啊，是这样的啊，是这样的。然后后面的话呢有一个呢是 Jira， 那 JIRA， 那这个软件呢是目前非常主流的啊，就是现在特别流行啊，它的功能相对来说呢要比这个缠道还要更加的齐全一些，但这个软件呢说实话这个英文的环境加上这个商业软件啊，它的收费是比较贵的啊，收费是比较贵的。它只提供5个账号以内的这个免费使用啊，5个账号以上的话呢就需要付费，而且费用呢就是说虽然没有那个这个 QC 那么高啊，但是呢也非常贵，那也非常贵，也不是一般的小公司用得起的啊。一般呢用得起 Jira 的说实话呢都是这种比较成熟的企业啊，比较成熟的企业。那最后一种呢是大型企业自己开发的，自己有足够的研发团队去开发软件，除了开发自己的这个常用软件之外呢，那么它的办公软件，可能这个测试管理软件，一些内部使用的软件都是自己去研发，明白吧？就包括比如说这个千锋啊，千锋自己呢就是说学员管理系统啊，这个办公管理系统啊，包括这个库丁课堂啊，包括千锋的这个官网，所有内容呢都是千锋自己的产品研发团队去做的，能理解吧？这是我们说就是有能力的企业自己去研发这个东西，没有能力的就是什么呀，买啊，就是有钱的就买，没钱的就就是就没能力，有钱我就买，没能力又没钱，缠道开源啊，再没钱的 WPS Excel。好，这个呢知道一下就行啊，这个知道一下就行。